少人的办公桌，没有忙不完的工作进度，山里有的只是一份宁静和自在。这里是台湾最大的高山湖泊，每年有半年以上的时间笼罩在云雾里，雾起雾散，让它有了迷人的风貌。再加上湖畔高密度的灌木森林和山头上壮阔的云海，共同构筑出眼前这片美丽的景色。现在忘掉无谓的琐事，一起出发到翠峰湖遇见美好。Hello， 我是美萱，我们现在已经到了翠峰湖环山步道，这里就是位于宜兰的太平山森林游乐园区。你知道吗？这地方很特别，就是因为它拥有全台湾最大的高山湖泊，就是我们的翠峰湖，而且它是一个真阔叶混合林。我们去看一下路线吧，走。今天我们要爬这里啊，特别是我们在入口处，所以我们是在这边西进。然后我们要环这个环山步道走到这边东出，而且你可以看得到，我们待会会途经过红块林，而且还有台湾杜鹃林。上一次工作人员来场看的时候，听说还有看到台湾猕猴，不知道这一次会不会看得到，我超级期待的。那我们今天有3个重要任务，第一个就是要探访红块林，第2个呢就是一定要来看一下太平山的云海啦。最后爬完这整个环山步道之后，我们就要来去泡汤，走吧。今天一定要把它走完，所以我超期待的啊！进入步道后约10分钟，就可以看见一间小小的木屋，它是昔日运柴车的加油站，现在则肩负传承太平山林业历史与翠峰湖生态景观的重责大任。在它的隔壁还有一条楼梯，别看楼梯有点陡就擦身而过，这里可是欣赏翠峰湖的最佳位置。我们刚刚从景峰解说站一走上来呢，就是一个一望无际的瞭望台啦。有没有看到？底下就是整个翠峰湖的全景。它现在呢，透过湖水的形状形成了一个有点像是葫芦形，但是我个人觉得比较像是沙漏啦，就是沙漏型的形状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现在是干季，所以其实湖水并没有非常的充沛，有很多露出来的那些，你看像沼泽地的地带。但是呢，听说它在满水季的时候哦，那个水位高低落差可以达到4公尺哎！你知道4公尺有多高吗？将近1层楼这么高哎！那我们在这个高山湖泊，不只是可以看到这样子湖泊的美景，而且你看那个远方，有没有看到那个云雾在那个山跟山的之间，非常非常的漂亮，有一种让我真的觉得非常放松到都有点不知道该讲什么，或是就应该闭上眼睛好好的欣赏，好好的放松在这个地方。步道前段视野开阔，无论是观景平台还是木栈桥上，都非常适合欣赏美丽的翠峰湖，或是拍照留作纪念。而趁着今天出门，我也要请专业的摄影大哥帮我拍张美美的照片留念一下。你们看那边，你们知道它是什么吗？那是白木林。白木林形成的原因，其实就是树木的自然死亡或是森林火灾所引起的现象。但是因为我们其实所在的地方啊，它其实是在高海拔的地区，所以这边压力以及低温的影响下，所以能够分解树木的微生物其实是不容易作用的。以至于此呢，所以当块木林死亡之后，但是因为又没有办法被分解嘛，所以树干的表面受到日晒雨淋的影响，然后渐渐的开始白化，然后形成这样一大片的白木林景观。这样大家有了解了吗？走到白木林的同时，我们终于又到了久违的休息平台，该是坐下来补充体力的时候喽。走了那么久的时间，终于到了吃饭时候啦！我为我自己预备了马铃薯带饼，还有好吃的蔬菜串，那我要开动喽。这个怎么做的呢？其实就是把马铃薯泥蒸熟，然后加上蒸熟的蛋以及美乃滋，把它搅拌均匀，最后再塞进厚片吐司里头，就大功告成喽。吃饱喝足后，我们暂别景观平台，继续往下一站前进喽。终于到达我最期待的任务之一，就是我要看到原始的块木林区。
这里就是啦。这个地方又称叫做雾林带，顾名思义呢，就是这地方水汽非常充足，而块木的生长它其实是需要潮湿、阴凉而且水汽充足的地方，所以我们其实这个地方常年都是雾气环绕，但今天天气太好，所以雾气比较不是那么明显。你知道吗？其实我们山有这个环境真的不容易耶，因为在日据时期以及国民政府时期，砍伐块木的状况是非常严重的，真的是多亏现在管理处有在做修复。你看，整片的林地其实保存的相当完整。你看，我到这个地方有一种说不出来的安静、平安以及一种静谧的感觉，真的是非常棒。现在看到的块木，许多是当时被认定为生长不良的植株，但它们却幸而逃过一劫，成为现在人们口中的神木。亦或成为新植株养分的来源，长成2代块木共生的2代木，展现自然界生生不息的生命力。走完这整个步道我觉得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放松，就是因为其实今天还蛮特别，是因为天气非常好，所以走进步道的时候，有些路段觉得还蛮热的，可有些路段因为那个整个云气的关系，所以它其实是非常凉爽。但是我觉得有点很可惜的就是，我没有看到任何我想看到的动物，比如说台湾猕猴或是山羌甚至连金翼白眉都没有看到，我觉得好可惜哦。但是有啦，疑似有看到好像是猕猴的大便，可是因为就是没看到它本尊，所以还是觉得有一点点小气馁。但是没有关系，因为这样会更鼓励我下一次要就是再来一次。我已经完成第1个任务了，虽然脚有一点点小酸痛，但是呢，接下来就是放松的剩下的2个任务啦，要来去完成它。翠峰湖的景致美不胜收，但来到太平山还有这一样，你绝对不能错过。我现在已经到达第2个任务的目的地啦，你猜我看到什么呢？看，是不是很漂亮？非常壮观吧？你看，整个一望无际的云海耶！我觉得我现在已经整个大词穷，不知道自己在讲什么，因为真的太漂亮了。而且你看，很多雾气是从山谷底下慢慢的往上升，还有那个整个流动的感觉。哇！我终于明白“世外桃源”这4个字怎么写的，怎么来的。来太平山一定要看一下云海，要不然错过超级可惜的，对吧？看完壮阔的云海，身体也被太平山湿冷的空气带走不少暖意。该是时候前往暖乎乎的温泉犒赏自己喽。从太平山前往泛泛野溪温泉，大约需要1小时的车程。沿着台七线行经英式桥头旁的小径，抵达4季国小英式分校，即可停车，然后前往温泉的步道。我们终于到达最后1个任务啦！太棒了，给我们自己一个掌声鼓励，因为今天一整天下来，因为大家其实都累了。那累了之后要怎么办呢？当然就是要来放松的啊！我们要来去泡温泉喽，走啊！泛泛温泉步道大约15分钟的路程，沿途指标清晰，路途平坦。当走到布满岩石的溪床，就表示温泉也不远了。我现在已经泡在泛泛温泉里面了，这温泉很棒哦。你知道吗？它的泉温大概在60°C 左右，而且它是弱碱性的碳酸泉，对皮肤、对心血管疾病以及对好像妇女的一些疾病都非
常有帮助，根本就是我们女性的一大福音嘛。泡在这里面的感觉呢，非常的舒服，而且你可以听到非常多泉水的声音。隔壁呢，也就是因为泛泛溪嘛，所以你热的泡完以后，还可以到人的里面去，好像做三温暖一样。提醒大家，因为你看我是一个女生，晚上过来其实有点危险，所以一定要结伴同行，就好像我现在跟着我们的摄影团队一起出来一样。还好，我们把泛泛温泉当做最后一个景点，因为一整天的辛苦下来，整个泡完完全都没有了。而且你听那个泉水的声音，而且感谢我们所有的摄影大哥，你看还把灯打得这么好，有一种你知道好像营造出一种沙龙的气氛，是不是很棒？好吧，大家差不多该收工了，赶快下来一起泡啦，差不多啦。或许有人觉得女孩子来爬山是自讨苦吃的一件事，但要邂逅美好从来都不容易。今天我在全台最大的高山湖泊，见证快木坚韧的生命力，欣赏到壮阔的云海，跟摸黑大溪边泡免费的温泉。山里没有烦水的杂事，更能让人静下心来，好好为工作忙碌的自己放松一下。这就是我在山里遇见最棒的美好。